美技术日渐发达，是不少爱美民众的选项。在一场医美研讨会上，有了最新的科技发表。비침습적초음파리프팅으로전세계에서최초로승인받은장비입니다그리고울세라는다른초음파장비와는달리리얼타임이미지를볼수있는기능을가지고있습니다透过即时监看荧幕，可以让医师知道患者现在皮肤的情况，进而做适时的改善和调整。标榜能够提高安全性，也让爱美的民众有了保障。也是一个医学上非常大的一个突破，因为过去的美容都是在脸上，现在可以朝向我们的身体，也可以开始做美容抗老化。以前在前胸的部分这个皱纹哦，其实没有一个很好的治疗对策。音波拉皮，美国的机制哦，它在美国的FDA 跟台湾的卫福部都有得到认可，可以在治疗前胸的这个部分的皱纹。只不过想要利用医美改善外形，还是要选择合格的医生才能确保安全。三立新闻综合报道。